校园无奇不有，每个学校都有自己的特色。今天我们来到义安理工学院，来发掘这边到底有什么新奇的地方。请问你觉得这个图书馆有什么特别的吗？你对此有什么看法吗？我认为在这个图书馆特别的就是这个小型的咖啡厅，因为其他图书馆只能借书跟读书，那这个图书馆你能在这里买吃的跟喝的，坐下来跟朋友吃喝，还有讨论一些功课之类的，所以这个就是我觉得特别的地方。请问这个设施是用来干什么的？它为什么有这么大的荧幕呢？这个设施就是学校就是提供给学生，很像我们课余时间可以过来玩一些休闲游戏，然后进行一些比较有互动性比较好的游戏，所以这个屏幕就比较大，所以大家可以围在一起玩。对，那你喜欢这样的一个设施吗？我蛮喜欢这样子的设施，因为很像这样子就提供一个场所给我们同学们啊一起过来增进彼此间的感情和交流，所以其实这个设施蛮不错的，就挺人性化的。 What are the pros and cons of having this board game zone? Many students can relax and have a good time here while during breaks and sessions where they can relax before classes. Gives them an opportunity to experience time with friends and everything. Yeah, that's the pros. And the cons would be they might spend too much time here and not focus on their work and not have a good understanding of their subjects and different topics in class. Yeah.我们在义安理工学院真的找到了许多新奇的设施，而这些场所也为学生们带来了不少的便利和娱乐。如果每个图书馆都能有这些特别的设施，那么会有更多的学生会来到图书馆来充实他们自己的生活。圣恩女子中学大坝窑记者陈白宇报道。